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Ian，我们现在打一下全新的地狱乐合作两个挑战关卡哦。那山田家的挑战也已经来到最后一 part 了哦。那这边的话，轮到的是仙太以及世远。好，那等一下呢，一样会带大家用不同的队伍来做一个好打的示范，以及解三成就。仙太的话呢是三木，队伍中自由人跟三种。那世远的话是三火，队长占有不同以及无数哦。好，那这边的话呢，就先用瘦黑金的尼禄来解三木加三种族。好，那队伍跟龙科配置都有打在旁边哦。如果说还有疑惑没看清楚，可以按暂停稍微再看一下，剩下就边打边讲解喽。好，来第一关。好，第一关我们可以先水骑手投两个回合。好，这是第一回。好，第二回。好，那第三回我们直接大力转就可以了哈。顾西有内剑武士，所以这边不用担心。好，那仙太的血哦，仙太关卡的血是比较少一点点。比较多的是，世远的关卡哦，血量又来到一个大膨胀了。来这边带过去，仙太关卡大概是百亿啊，那世远的关卡是到兆哦，而且最高好像有到9兆还10兆，有点忘记了。好，接着第二，好，第二这边我们开左边尼禄的记忆，好，那这边我们就不要手消水就可以了，我们可以跟平常一样先转成十 C 版面，接着拉到最右，拉到最上，好，这样子就可以了。好，这边带过去。好，接着来到第三。好，第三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开亚当的记忆，然后我们点木就可以了。好，那这边我们把全版涂过去哦。OK。好，来这边一样带过去。好，接着二血呢，我们就开右边尼禄的记忆。好，那这边就一样转满版送他就可以了哦。好，尼禄有无视减伤抗性，好，然后这个吸数的话也可以来到18哦。队伍技是你只要有消瘦足珠就加11，那刚刚那个版面是10C， 所以对面的18没问题哦。好，接着第四，好，第四我们再开一次左边尼禄的记忆。好，那这边就直接一样哦，转一个满版送他。好，来这边带过去。好，接着第五，好，第五如果说你怕碰到这个瘴气太多次，我们就直接开 G2， 好，右边尼禄的 G2， 只要全版消就可以无视数字，所以这边我们可以借由扫扫步，好，来达到全版消的那个选项。好，那这边当然也顺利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就来到王一。好，王一我们就开普罗。好，然后这边我们就光骑手把全版涂成光哦。OK。好，那普罗就可以无视工钱带过去。好，那二血这边的话呢，我们可以开普罗。好，然后这边我们就抓普罗全版涂过去就可以了。OK。好，那普罗一样是可以直接无视十字哦。好，那这边是第一队的尼禄解三木加三种，等下我们就来使用第二队。好，接着第二队的话呢，我们就来使用这次合作的一趴大奖话没完来解一个队伍中只有人的成就。好，那队伍跟龙科配置一样是都有打在旁边，如果说还有疑惑没看清楚，可以按暂停再看一下，剩下就边打边讲解咯。好，来第一关。好，第一关我们可以抓话没完角色猪，不要手消，然后我们大力转。好。好，不用去转红绿灯哦。地狱乐，应该说话没完当队长，地狱乐有无视起节有序，就是红绿灯。好，来这边带过去。好，接着来到第二。好，第二的话呢，我们就开自己的话没完记忆，然后我们点水火以外的，好，这边点个木好了。好，我们就抓自己的话没完。好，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三。好，第三我们就开副队话没完的记忆，然后我们点木。好，然后我们一样可以抓自己的话没完哦。OK。好，接着二血呢，我们就开自己的话没完，然后我们开记忆点木哦。好，
好，那这边一样，就抓自己的画眉丸角色猪。好，来这边带过去。好，接着来到第四。好，第四的话，敌人会自己死去哦，所以这边不用做任何动作。好，第五。好，第五我们就开七子。好，然后我们就抓七子的角色猪哦，这个版面就刚好会是数字二三。好，这边带过去。好，接着来到王一。好，王一我们就开画眉丸的记忆，然后我们点光。好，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开调兵位，然后我们抓调兵位。好，那调兵位自身就可以无视攻前了哈。OK。好，接着二血的话呢，这边我们就开七子。好，然后这边火骑手就可以了。好，那这边是仙太关卡的两个队伍，等一下我们就来打四元的关卡哦。好，接着我们就来打山田浅右卫门四元的关卡哦。那这一队的话，应该说这一关啦，这一关的话有一个那个队长占有不同的成就哦，所以这队的话呢，我们副队的话要找上左切。好，那队伍跟龙科配置呢，一样是都有打在旁边哦。如果说还有疑惑没看清楚，可以按暂停稍微再看一下，剩下我们就边打边讲解咯。好，来第一关。好，第一关我们先抓七子不要手消，然后我们先偷两个回合。好，这是第一回。好，再一次哦，来这边第二回。好，第三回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开调兵位。好，然后我们开画眉丸的记忆点光。好，然后我们抓画眉丸哦。OK。好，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二。好，第二的话呢，我们就开七子。好，然后这边的话，我们火骑手。好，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三。好，第三呢我们就开杠的 G1 G2， 然后 G1。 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就把全板涂过去哦。那当然也要记得手消到全部的火珠这样子。好，其实你把它变成那个一消的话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哦，除非你起手那一颗刚好是火，然后你又变成像我现在右上角那颗水一样落单哦，不然应该是不太会发生这种事。好，这边先带走一半。好，那另外一半的话呢，我们再开一次呢。另外一半的话，我们就开龙科之力，然后我们再开一次杠德记忆。好，那一样哦，要记得手消到全部的火哦。OK。好，那这边两回合把敌人收掉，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四。好，第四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开左切。好，然后这边我们火骑手，然后也记得去把黏丝涂过去。好，然后等一下要记得怎么绕回来哈。OK。好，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第二条血这边的话，我们就把调兵位关掉。好，那关掉之后呢，这边我们要转光加星等于五 C， 我们就转光星光星星光这样子。好，那当然年四要记得去碰哦，你如果怕忘记的话，先全满碰过一次。好，那这边就光星光，然后星星光 ，OK。好，那最后当然也记得要去停在火焰地里面哦。OK， 好。
好，这火焰地有点痛哦。发动成员的发动攻击的成员，一个是反馈200,000过来哦，非常的巨大。好，这边带过去。好，接着就来到第五，好，第五这边我们再补一个杠的记二，然后我们开画眉丸记一，然后我们点木。好，那这边我们就抓画眉丸，把全板涂过去一次哦。OK。好，来这边带走。好，接着第六，好，第六的话呢，敌人会自己死去哦，所以这边不用动。好，接着就来到王一。好，王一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开画眉，开龙科之力。好，然后我们开个七子。好，然后这边我们可以开画眉丸的记忆，然后我们点火。好，那这边的话呢，就直接火起手送他啊，记得去碰黏尸哦，这样子才会维持住。好，这边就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第二条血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开杠的记忆。好，那记得哦，就是黏尸也要记得碰到哦，就全板把它涂过去。好，那这边的话呢是四远的第一队哦，我们等下就来使用第二队。好，再来的话呢，我们就来使用全神剑合作配置的大奖飞春剑心来做一个通关哦。这边是解山火成就。好，那队伍跟龙科配置一样是都有打在旁边哦。如果说还有疑惑没看清楚，可以按暂停再看一下，剩下就边打边讲解喽。好，来第一关，好，第一关我们可以开剑心，选择龙潮伞左边这个。好，来接着我们开斩左。好，那这边的话呢，也是记得要去消到20星哦，然后我们去符合红绿灯。好，剑心有防烧，所以不怕哦。好。OK， 好，然后我们就把草席做直切。OK， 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二，好，第二呢，我们再开一次剑心，选择龙潮闪哦，左边这个。好，接着我们开人参狼。好，然后我们去把三组十字转到。如果说这边真的不太擅长手转的话，哦，你可以直接开那个三条焰下去排猪没关系哈。好，那三组十字的话呢，我们就是先把火的这个完成。好，完成之后呢，我们把光的坐半套拉到最上面来，接着把暗的坐半套来绕回来。好，另一个暗的半套完成，光的顺势完成，然后暗的最后也会完成哦。这样就是三组十字了。好，那总我们就去做一个直切。OK， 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来到第三。好，第三我们先不守消木，先偷一个回合。好，然后总我们先去做直切。好，那第二回的话呢，我们开剑心，选择龙锤闪。好，龙锤闪是上面这个。好，来接着我们开波热。好，然后等一下我们抓剑心守消，就把它抓下来。然后转完的时候，我们去把龙科打开。好，那草席也记得要直切哈，先开龙科，再切草席。好，这边切。OK， 那龙科的话呢，就尽力转高分哦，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用到第二次波热，所以这边的话就是要把它技能叫回来这样子。好。好，这边先带走一半，那之后我们就是表手消木偷回合，那对面要打过来，草席变斜切，其余时间都直切就可以了哈。好，像现在对面要打过来了，我们就把草席做斜切，好，这样打过来就不会死掉。好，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就继续偷哈。OK， 好，对面还没要打过来，都可以直切，没关系。好，那跳了之后跟刚的操作一样哈，我们就是开剑心，选择龙锤闪上面这个，好来，接着我们再开一次波热，然后我们再抓剑心手消一次。OK， 好，那这边草席转完就直切哈。好 ，OK， 好，接着来到第四。好，第四这边的话，我们开人参狼。
然后我们开三条焰。好，那这边我们先抓人生狼，把全部涂过去，然后手消。好，然后这边我们可以稍微去避开一下灼热哈，就是像我这样子稍微把版面隔开一点点，好这样子。好，如果你真的被天降弄死的话，赶快写信骂一下官方哦，太恶劣了，怎么可以这样对待你？好，那这边转我们就去做一个直切。好，那这边就交给人生狼来输出。好，接着第二条血呢，我们就开剑心选择龙潮闪左边这个。好，来接着我们开斩左。好，然后我们把火珠放到第二跟第五直行。好，然后等一下也记得停在火焰地里面哦，不然它这个火焰地反击过来，反馈过来，然后一个角色是20万，会反120万过来，很可怕哦。好，那等一下草席也记得直切哦。好，这边直切。OK， 来这边带过去。好，接着来到第五。好，第五的话呢，我们开剑心选择龙潮闪左边这个。好，来接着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开那个斩左。好，然后这边我们就抓剑心手消哦，然后转完一样直切。好。好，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好，接着第六。好，第六这边的话，我们先不要手消火，好，我们偷一个回合，等人生狼跳起来。好，那这边可以直签哦。好，那跳起来之后呢，我们就开那个人生狼。好，然后我们开剑心选择龙潮闪左边那个。好，那这边一样哦，就是把那个全板涂过去，然后等一下把火珠隔开来就可以了。好，这边我先把全板涂过去一次。好，然后这边把火隔开哦就可以了。好，那转完草席一样要记得直切哦。好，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哦，全板涂过去其实也很重要啦，因为强化珠大概是 1.5 倍左右的增伤，人族珠大概是 1.8 到 1.9 倍左右的增伤，哦，不要小看这两个东西叠在一起，它也是一个很强力的增伤作用这样子。好，来接着王一这边第一回我们先开斩左。好，然后转完先做一个直切。好，来接着第二回呢，一样斩左。好，然后等一下直切哦。OK。好，第三回的话斩左，然后三条。好，然后我们再开剑那个剑心选龙潮闪左边这个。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可以把吸速稍微变高一点点。好，这样子 OK。好，那转完草席一样要记得直切哦。好，这边草席做一个直切。好，好，来接着第二条血这边的话，我们就开剑心选择龙锤闪。要记得不要开到第二招，开第二招就 GG 了哈。好，这边我们开龙锤闪。好，那现在排珠效果还在，记得不要慌哦。你就是去把十 C 排到对面给你的版面是刚好十 C， 不多也不少哦。那我们就是先去把它排到哦，剩下你要涂强化或是干嘛那个再说。好啊，我们就是以排到为优先哦。好，这样子排到 OK， 十 C 应该是没问题哈。好，那这边再把它涂一涂 ，OK。好，那草席转完要记得直切哦。好了，那以上这边的话呢，就是四个不同的队伍带大家来解这两个挑战任务的六成就。感谢大家收看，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会啦，拜拜。